相比较，比如做其他国际业务的，做其他大企业业务的，和你们相比较，你们的收入怎么样？啊？不，你们隐性的我不说了，你们大概的，大概比较一下，你们在行内应该最清楚，大家比较一下。我们要给那个小微企业那个让利，我们做那个小微企业的话，利率一定要比大企业要低的。是，那么你们的收入怎么样？我就想问你们的收入。个人的收入。个人收入怎么样？个人收入怎么样？和做其他业务的个人收入相比较。我们年差不多。是不是当着海鸟不敢说呀、啊？哎，这点一定要做到啊！就是做普惠金融的，和做这个其他业务的，特别是做大型业务的。你这个考核机制要做调整。我们已经调了。调过来了吗？调了。是你调过来没有？调过来了。你们要明白，就是行里要不调，你们要提出来调。而且为什么要我有这个理由说让你们调呢？因为国家财政给了支持，给普惠金融有特殊的支持，所以你给他们平等的待遇，支持普惠金融的发展，也是运用了国家的。现在不是平等待遇，对他们是优惠的待遇。当然，这个我们不完全是为了这个激励物质的激励和奖励啊，更重要的是你们担的责任，因为中国太大了，我们这么多人口的就业靠什么？主要靠中小企业，中小企业的发展靠什么？很重要的支柱，普惠金融。请听我说。